Hello， 大家好，今天要来讲一下做 VR 雕塑。我们今天讲的这个是一个软件，是 Adobe Media 的软件，它是运用在 Oculus Quest 2的头盔上面。所以你先要准备好你的头盔，并且到 Adobe 的官网去下载免费的 APP 软件，然后再到头盔里面的商店把它装到你头盔里面，这样就可以开始操作了。当然，你的头盔必须要激活，然后能够上网，这个所有的功能才能够操作。这些你可以去别的视频里面去找到它的激活教程及上网的教程。好，以下开始讲解。当你打开了软件的界面进去以后，它会给你一个球形的球体，这是它默认的一个雕塑的一个工具。进去软件之前，它自己本身有一个官方的简易操作教程，你可以先看一下，它是英文的。但是呢，这个软件界面它已经汉化了，所以操作起来大概也会懂它的意思，并不难入手。首先呢，我们先做一个球，做完了一个球以后，在我们做雕塑或建模的时候，当然要先把空间、位置、尺寸先把它定位好。所以我们先打开它的图层页面，图层页面的菜单，它上面有许多物件、坐标，都全部在这里面，都是像 Photoshop 一样。那当然，我们先看一下，我打开了它的网格坐标，网格坐标打开来了以后，我们再看看其他的图层，世界坐标，还有一个转盘的坐标。我们要把我们的图层先把它定位放在转盘的中间，就像我们做雕塑一样，要先把东西放在转盘的正中间，再开始做，这样子会比较好处理。到后面的话，才不会东西的空间、位置、大小错乱了，然后你会变得很难调。所以我们在一开始的时候，要先把空间、位置先把它定位好。定位好了以后，我们开始做雕塑，开启了镜像，然后我们先做一个简单的一个头的示范。那当然这个示范我没办法做得很详细，因为要花很多时间，所以我用比较快速简略的方式做出来。它就先做一个球体，然后我们用拉的工具先把它拉出形状来。当然做雕塑的方式有很多种，这是其中的方式之一。现在是在拉出一个头出来，先从一颗球开始拉，先拉出皮子，然后我们几个方位看一下调整。这个对称轴呢，有时候不好对称，因为对称的时候它并不会很准确的对到对称位置，所以在拉的时候呢，它的对称关系有时候没办法对称的很准，这也许是软件可能还需要改进的地方。很像的时候就可以给它凹进去，做出眼睛的凹洞，从侧边再拉出耳朵，再渐渐拉出几个骨骼的一些重点突出的地方，按住往里面推，它就是凹的效果，也就是雕的效果。操作起来比较像是在玩棉花的感觉，因为你并不像实际上的雕塑操作一样有亮感，就是一种轻飘飘的感觉，完全是悬空悬浮的操作，零阻力的状态。进入模料的选单里面，它里面有很多预设的一些基本的模型。现在看到它可以直接的拓印出来一个眼睛的模型。在模型调整到一段时间后，因为模型本身的材质它的暗面过暗，所以我会进到图层里面，到这个物件的图层，打开它的材质属性，把最底下的那个材质散色从1设置到1半左右，调整到你眼睛看起来舒服的暗面，让它暗面不会过于暗。好的，我们现在来看看其他的工具。旋转工具，它可以使物体表面扭曲变形。有时候我们做一些不规则的形状的东西，可以用它来变化一下表面形状。再来就是压平工具，压平工具就很像我们做雕塑用的板子，去拍打表面压平的效果，可以把一些面给它压出来，让我们更清楚的看得到
物体的面的关系。但是这些操作都要非常轻微的控制，因为它就像棉花糖一样，不能太过于用力，都要很精密的去控制手角度，才能达到效果。接下来我们暂时先跳过切割工具，在后面再来说这个工具。我们先来讲扩充工具。这个扩充工具它可以在物体凹的面地方做一些填补的作用。再来是打磨工具。打磨工具就是一个平滑工具，就像 ZBrush 里面我们常常要用的平滑工具一样，这边叫做打磨工具。由于制作头像所要花费的时间过多，所以这边快速的带过，也不做特别精细的刻画。我们来看一下它的一些其他的重要的一些属性及工具的使用方法。在磨料工具里面呢，它有很多可以选择的磨料，里面有基本的几何形体之外，也有一些数字各式各样的一些现成的模型，你可以把它取出来当基本物件，然后加以填充来做你的模型，加速你的建模。现在我用一个胶囊的一个形状来做一个填充，快速刷出它这个人物角色的胸腔及上半身。这是一个很好塑造肌肉的一个工具，一个基本型。在使用每一种工具的时候，我们按着操纵手柄的中键，也就是 A 的按钮，它会跳出参数的选择及调整你所需要的变化。每种工具都有它对应的参数及调整的页面。现在基本型弄好了以后，我们就用扩充工具来填充一些过于凹陷的地方，让形体更完整、更饱满。大拇指的摇杆可以快速调整笔刷的大小，移动工具也可以拉出长长的物体。你可以配合手的旋转，所拉出来的形体它也会跟着旋转，可以拉出像树枝或者是头发的发片。拉完了以后，我们可以用螺旋工具来使这些线条更自然一点，它会产生一些不规则的扭曲变化。当然，这里面有很多是偶然性的变化，这些变化呢，并不是能够很直观的控制，它就像是一种很自然的不规则的一些凹凸曲面。我们再从磨料里面找出一个类似于台座的几何形体来放置在这个雕塑下面。磨料里面还有很多现成物。接下来我选择了一个恐龙骨头的头骨来作为这个雕塑的下半身。当然现在都只是一个演示，我没有去做过多的细节刻画，并且简单的组装及运用展示效果而已。这些磨料都是立体的，有时候从正面不好观看，所以我一般都要转到侧面来看这些磨料的形状。磨料不能很直观的看到，必须要转到侧面，我觉得这是应该它的缺点之一吧。好的，接下来我们来讲一下雕塑常常用的一些表面肌理的技法。在这里呢，我选择了磨料里面的岩石，岩石的石块敲打雕塑的表面，产生凹凸的肌理。这个是我们常常在做泥塑雕塑的时候一个技巧，在这里呢，你也可以同样运用上。当然，你在使用之前，你必须要把你的笔刷设定成凹的工具，这样的话，它就可以直接在雕塑的表面制造凹陷的效果，并产生石头的肌理。产生一些肌理，可以让你的雕塑不会过于光滑，而且过于乏味，会有产生比较好的质感。那你也可以切换不同的石块来做敲打的效果，产生各种肌理，而不要固定只使用一种石块。我也找到我们做雕塑常用的刮板及雕塑刀等工具。实际上它的操作呢，并不是我们现实中所使用的工具那么一回事，还是存在着差别。刮板呢，并不能直接去刮雕塑的表面，它跟石头一样，它也只能比较接近于拓印的方式去拓印表面，
产生凹陷，而不是刮出来的一条一条的线。那也可以让它来产生一些肌理吧。我们再来看一下磨料面板上的参数，当然最重要的就是一个添加跟擦除。一般我们都是用添加来塑造物体的表面，擦除呢就是刚才我用物体来去产生表面的肌理质感。每个参数命令里面都有时候会附加小动画，让你容易理解。因为这个刮板呢，并不能刮出我想要的刮的效果，所以我就拿来当做物件来添加在这个模型上面。当然，刚才我选择的命令是放大缩小，所以它会依照你点下去的情况、用力的大小产生大或小。在按钮的操作上呢，也是要非常精密的控制，所以有时候大小你会控制不住。接下来呢是配合参考线，它可以选择一个参考线，然后直接拉出一个很稳定的直线造型出来。我们再来看看其他工具的参数面板。现在是移动工具的参数面板。一般我们移动工具的默认选项是圆球形的，你必须要选择为方形体来做移动工具时，你就可以对物体产生扭曲旋转的效果。螺旋工具的参数比较简单，就基本上是顺时针跟逆时针而已。压平工具也是很简单，它只有一个是表面，它可能是翻译错了，变成是表明。打开这个参数，意思就是你现在这个工具会垂直对着这个物体表面进行压的动作。当然，我把它拿来做打孔、穿孔的工具也是可以的。它可以直接穿透物体。穿孔时，你的手可以直接穿过模型，它就像是融化棉花糖的感觉一样，轻飘飘的，一点反馈的力量都没有。因为这是 VR， 手都是悬空的在控制。接下来我讲切割工具。切割工具呢，你在使用时，如果你切割的物体或是面积太大时，它就会跳出这个软件的 logo 动画，有时候会卡很久。我是尽量建议不要使用。切完了以后，它物体分开来会成为另外一个图层，在你的图层面板里面就会看到。现在画面上就是一个 logo 动画在那边跑，表示它在计算这个图形，计算这个切割的物料。接下来讲扩充工具。扩充工具它一样有凹跟凸的两种选择，收缩就是凹的选择。然后下面呢也是有一个可以让你使用一个参考线的方式来运用这个工具。打磨工具呢，里面它有3种模式，其实这3种模式都是非常细微的，效果并不是很明显，尤其是你的模型尺寸过大时，会更加看不出它的效果。填充第一个选项呢，是只通过填平凹面时表面平滑。平整呢，是通过填平凹面和压平棱角使表面平滑。压平是只通过压平棱角使表面平滑。所以这3个选择模式，我们应该以平整使用的最多。最后，我们来看看涂色工具。我们可以很明显的从操纵手柄上可以看到上面的一个彩色的按钮，那就是一个颜色选择的面板，它就是操纵手柄的 B 键，可以快速弹出选色的面板。我们进入涂色面板，跟我们用一般的笔刷工具一样，可以调整大小、透明度。在这里呢，我也只是简略的喷一下颜色演示，不会做太多细节的涂色，跟我们在现实中用喷枪的感觉是一样的。它的喷涂呢，它是依图层来分别的。恐龙骨头它是另外一个图层，所以在喷涂的时候，它并不会受到影响。我们在这个图层面板里面可以看到刚才切割出来的一些小物体都变成独立的一个图层。现在我把它删除掉，不
不需要这么多图层。当然，你也可以快速隐藏图层，然后独立观察某一个特定的 3D 物件，或者是在图层里面去调整移动物件的组合位置，都是在这个图层里面控制完成的。包括放大、缩小，都是在图层里面去移动。好，现在选择了恐龙头骨的图层，然后我选择了一个物体填充颜色的方式，来给这个物体上一个底色。它可以快速填满物体的所有的面，然后呢，再选择另外一个颜色，选择笔刷做一些表面的色彩变化，让这个表面的颜色不会看起来这么单调。它也有辅助参考线的功能，选好了以后，它也是按照着眼前这一条浅蓝色的参考线的方向来上色。全部做得差不多以后，我们打开图层面板，再来调整一下模型的位置。首先要打开来的是网格的这个图层，这样你就会看到地板的网格跟你模型的关系。现在已经看到模型已经穿地板网格了，所以我们必须要再调整一下。选中了物件的图层了以后，我们就可以进行位置的重置，然后缩放调整到你视觉视角的大小。那你如果是要有一个真实的对象，就要有参考图片，看着图片来做雕塑。接着是调整灯光，我们可以在图层面板里面增加一个灯光。添加完灯光以后，你先必须找到电灯的位置，然后把它拖到你要的位置。这些都是很直观的操作，按住它移动到你要的位置上，旋转调整方向，调整光的颜色及它的摆放位置。这跟我们现实中的操作的感觉是非常相近的，就是一个灯，你可以绕着雕塑来旋转来观察。最后图层面板呢，也可以导入模型。在添加模型的时候，它就会弹出里面有许多预设的一些模型。我选择了一个球形的网状体，把它放大，像是一个鸟笼一样，让你看一下这个灯光的效果。关掉图层面板，打开旋转，然后我们就像在真实的世界里面，可以从不同的角度去看你的雕塑。好啦，谢谢各位的欣赏与观看。录这个视频带了1个小时左右，就长出熊猫眼了。